那我也好高兴看到，就是你又回来做很多的好的节目。嗯，我觉得这个时候是非常需要像你的带领这样子啊，去做一些真的是。今天终于找到有一个人呢，可以来讲我好话。没有，是真的，我是真的啊，我真心的这样讲啊，我不是在批评任何人，不，我是在批评。不要讲了，朋友不多了，这样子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我们要不要看看你早期画面？你怕？刚说我们节目很好，要不要来看看你早期画面？我们还是有粉粉的一面。哦，你跟陈升真的是很好的朋友。但是我师父，他一直对外宣称你是他女儿。对，因为他照顾我，很像我爸爸照顾我那么多。哎呦。现在多了一个妈，就是，对，现在多了一个妈妈。您跟陈升又，还是奥斯卡长那么大，是什么？到底什么关系？要讲清楚吗？没有啊，我们就是当他像个女儿一样，因为我们希望就是说，不管他唱歌也好，演戏也好，都要走对路。 但是陈升也有陈升的说法。哦，真的吗？对，有啊。他要澄清什么呢？不晓得，看看。他基本上就跟我差不多。都20出头，所以我叫他姐也很尴尬，然后呢，我所以就索性叫他小妹姐这样子。还是有加个姐的，我那个深受刺激呢，因为，那个听到很多人都叫他生哥生哥呢。我也很不喜欢啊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我就变成有那个阶级。对啊，他一直生哥生哥，那我想完了。 他都叫我什么呢？刚刚你们家的奥斯卡叫我伯伯，那就是没有办法，害我演唱会都差一点唱不下去。不会哦，我刚看到那个美女。看了早期的画面呢，我就真的发现，你除了口红涂了红，对啊，为什么会涂那么深的口红啊？而且嘴巴也不小，对。 好，这我儿子也常常开这个玩笑。对，你演林黛玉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大家都说，从来没看过一个阔嘴林黛玉。对对对，我其实我为林黛玉也付出很多。对，本来你是要演这个贾宝玉的，对啊，就林青霞是林黛玉的，对对，就突然之间换了，对，这奇怪哈。这对我是一个很大的打击，很大的打击嘛。对，那个时候我记得我哭着在一个机场跟李翔翔导演说。 不要演了，哦，李导演就很生气。李导演说：“最哭的好就是演林黛玉。”那你想看李导演那个时候能够演到李导演的戏是很了不起的事。然后说：“李导演看看我就说你回去吧，你别干这行了。”对啊，可是李导演真的是给我很大的鼓励，鼓励啊，非常大。他说：“你如果。” 把你自己当做是一个职业演员的话，就什么都会演，你什么都要演，而且我觉得你可以演，你就是可以演，所以我就拼了老命去演。我真的是，其实他在你在刚刚我们在看的戏，我刚看刘若英看起来比现在还老，<笑>对不对？刘若英那时候看起来比现在老，哇！ 胡瓜，你真的变很多。胡瓜，所以我就说男人真的真的哦，真的只是变很多，起码现在是比多三分之一，对不对？陈升没几年，他那天来上我节目，我在他旁边好高兴哦，他头好大。真的，我好久没有看到他了。对，对啊，你知道我怀孕的时候，他在帮我制作唱片，哪一张？ 没有出的那张，因为我有一天在那边唱的时候，突然间就动了胎气，然后就开始肚子痛，然后就去看我的医生，医生说你动胎气了，你不能再录了，我就跟陈小鸟不能再录了，动了胎气，哦，好，就不要录了。然后他说那个时候我自己以为大家会猜我会是那个我是爸爸。哎，其实你要知道。 张艾嘉小姐是开很多风气之先的，不要讲，这个啊，不要讲哈。对，可是真的是那个时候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张艾嘉小姐也让我觉得，在她年轻的时候，我觉得人哦很奇怪，在她年轻的时候，她是非常疯狂的一个女孩子，没有什么事情她不敢做，没有什么事情她不做的，我还挺怀念那个时候晚上送她回家，疯疯癫癫的啊。
我记得我以前常常给你打电话，一打就几个钟头，我也不管你大概累成什么样子，然后第二天要工作，我就一直讲我的问题啊，我谈恋爱的问题，我失恋的问题，对，他问题都很多，对对对，然后我就说你现在哪里？哦，在一个地方不是太好，而且人很多，我就得起来找了车子，然后去现场，然后他就说我姐姐来了，我的姐姐来，就像我妈一样，她要接我回家啦。我们曾经在安和路上，她被抱了一棵树，啊，跳过去的好小妹，我还要回家 ，no。我有这样子吗？因为那个时候你都不记得，对，你知道吗？我一个人没有力量，我还得找别人，然后那个人扳手，我扳脚，然后这样扳扳扳把你扳上车。对对对。后来我们那时候以前做个节目叫做《幕前幕后》吗？嗯。后来大家就建议我做一个新的节目叫《九前九后》。喝酒前跟喝酒后完全是两个人呢，而且他是在前面的。我说小妹，你今天会不会醉？他不会，不会，不会，而且真的就没醉啊，就真的非常好啊。然后我就回过头说，那我要走了。等我还没有出门，就在里面啊，他就突然醉了。我小燕，我现在可以做另外一个节目，叫《婚前婚后》。对，嗯，又是两个人，真是完全两个人。他真的是完全，他婚前真的是。我是一个被他弄得非常忙碌的姐姐，就是一下说，一下，哎，你是在跟他恋爱吗？一下，不是了吗？谁送你去机场？是那个人啊！小燕，你这样交往讲得我很乱的样子。没有，不是，不是，我每次爱都很真心的付出，真的。真的，我真的我最怕接电话，就是爱他的男人来找他。晚半夜电话响，我妈就说，然后电话响，我就一直讲，然后有人还在我敲门，我妈就在想，你这个做太太的，这干嘛有人在敲门？我就跟我妈讲，不是来找我的。那我妈说找谁？我不太找谁？找张海江？找张海江为什么要找你？因为我也姓张，啊，没有没有，真的，其实那个年轻的时候啊，真的是人生要丰富嘛。哎，对我其实啊，我那时候非常羡慕他，你知道我为什么那么的甘心情愿的去接他送他，我就觉得他做到我永远不敢。